第十一章，罗峰现身。紫色巨钟被轰击的微微一震，消掉九成冲击力，在钟内产生震动冲击波。可塔内的覆水王、山吼王、极红王可都是封王极限强者，且都是燃烧着不朽神力，在单纯能量层次上的确比天阵王强上一个层级。即使是不靠紫钟防护，他们遭到那分解塔攻击也最多重伤，陨落概率都很低。现在有紫钟防护，他们更是轻易便扛过。既然动用紫钟了，那就让那个家伙好好尝尝滋味吧，敢招惹主人就该死。极红王狞笑着开始操纵起了紫钟。紫钟内藏有一套战斗秘法魔音火神钟，所谓的防御只是钟体附带的能力罢了，紫钟本身最重要的乃是魔音攻击，只是对火之法则、空间法则的要求极高。当年的紫钟王仅仅是将第一层练成，而极红王则是罗峰选择的最适合紫钟的，加上在法则方面感悟操控方面的确远超紫钟王，第二层已经有了小成，总算能够施展魔音攻击。当极红王那燃烧的神力灌入其中，凝神操控整个紫钟，就仿佛有意无形的重锤砸在紫钟上，听到一声悠扬的钟声，当一道肉眼都能依稀可以看到的魔音波纹瞬间便冲向那躲在分解塔内的天阵王。这魔音攻击速度之快，已然达到这宇宙运转法则允许的最快速度。分解塔内，因为之前操控分解塔竭力攻击，现如今神体燃烧已经只剩下 82% 的天阵王忽然脸色一变，当钟声悠扬穿过分解塔，似乎声音小了些，可依旧瞬间掠过天阵王的身体，华纳钟声魔音穿过天阵王身体，就仿佛热开水浇在积雪上似的，刷的天阵王的身体瞬间从 82% 状态一下子湮灭大半，锐减到仅仅只剩下 33% 身体。虽说分解塔乃是超级单兵武器，躲在塔内极为安全，可它防御效果也就媲美一般重宝罢了。若非极红王刚才故意手下留情，完全能一击完全湮灭天阵王。怎么可能？我天阵王脸色顿时大变。赤毛王，你们三个快来护我逃走。天阵王急了，这时候宁可牺牲奴仆也得让自身逃掉。在极红王随身携带的世界戒指内，主人，天阵王已经重伤，预计他的不朽神体只剩下 30% 至 50%。极红王灵魂交流向罗峰禀报。罗峰顿时眼睛一亮。炼心王、悲媚王、驱灿王，你们三个立即出去，全力以赴，一起联手给我将天阵王给控制住。罗峰下令。是主人。三大封王巅峰灵魂类大师进阶恭敬行礼，随即刷的便离开了这一方世界。紫钟内，之前还是覆水王、极红王、山吼王，他们三个紧跟着便多出来三位，一下子达到六位。天阵王还想要在他麾下仆从保护下逃走，可这时候那紫色骨钟则是瞬间一闪变已经融入极红王体内，同时也露出了在紫钟中体笼罩下的诸多强者，除了之前的三位竟然又多出来三位，这让天阵王眼中都露出惊恐之色。那三位分别是犹如钻石人般的炼心王、美丽的动人心魄的悲媚王、笼罩在黑色战袍好似一颗石头般普通的驱灿王。轰轰轰，三股强大气息冲天而起，都已然燃烧不朽神力，多出三大强者、炼心王，还有这一幕让天阵王震惊。同时三股强大虚化神力直接钻入天阵王体内，是三个擅长灵魂的强者。天阵王在遭到攻击的一瞬间完全惊呆了，绝望了，他没有想到敌人竟然是如此的可怕，出现三位封王极限强者便有两位拥有重宝，而且现在又冒出来三个都是擅长灵魂方面的封王巅峰强者，这可都是灵魂大师，平常无比罕见，怎么一下子冒出三个来？如果他实力完好，天阵王还有信心逃掉，可现在神体只剩下 33%， 实力弱小无比，天阵王没有一点信心，他在遭到攻击感到绝望的同时只是做了一个选择。我遭到异族强者小队攻击。异族强者小队有数位封王极限强者，他们有两件重宝，这是坐标位置。天阵王意识连接虚拟宇宙，迅速就将这消息开始疯狂群发开去，只要是人类阵营的强者们在周围百亿公里范围内，以及天阵王平常认识的但凡留下虚拟宇宙编码的强者，全部都收到了这紧急邮件。此刻的天阵王只能寄希望于其他强者赶来，单单靠他手中力量他已经绝望。到底哪里冒出来的敌人？两件重宝，三位灵魂大师，这么强的实力到底哪来的？我什么时候惹到这样的敌人？天阵王心中混乱，一时间脑海中浮现过诸多猜测，其中便有猜测到刀和王的，只是他得罪强者不少，并不止罗峰一个。嗡，炼心王等三位全力以赴下，天阵王所有意识完全被压制，再也无法联系虚拟宇宙。坚持坚持坚持到其他强者来。天阵王心底咆哮着，虽然被压制着，可他还在疯狂挣扎着，
此刻的他意识被完全压制，无法操控神体，无法连接虚拟宇宙，更加无法自爆神体，就仿佛植物人一般，仅剩下意识存在。他整个人也直接倒下。分解塔，覆水王操控着部分丝线，将那倒在那的天阵王神体给拽着扔到一旁，同时将分解塔给收起来。那冰魂丝网的其他丝线正疯狂去缠绕住那倒霉的天阵王三大奴仆，那三大奴仆被山吼王、极红王给完全蹂躏。世界戒指内，就担心身份暴露引来诸多超级强者的罗峰，也收到了雍燕王等好几位朋友的邮件通知，纯粹都只是转发，将天阵王发给他们的讯息转发给了罗峰。什么？还是传开了？意识在虚拟宇宙中看到邮件的罗峰顿时面色一变，忽然有一则通话邀请，正是那雍燕王。接，罗峰轻轻点击半空，出现一屏幕，屏幕上正是雍燕王。刀和王，雍燕王笑道：“你刚刚和我索要了那天阵王的坐标，我一杯茶还没喝完，就发现这天阵王发疯似的群发邮件了。现在可是一下子，我人类阵营无数强者都知道了。别说，背后不是你哦。”罗峰看了他一眼，小心点，那天阵王颇有些名声，相信他的很多，他的朋友也有不少，而且两件重宝的影响力很惊人，估计会有很大一批强者会迅速赶去。雍燕王道：“谢了。”罗峰点头，没再多说。他当然明白重宝的影响力，看看阵风星辰引起的轰动便能明白了，当初紫中王使用紫中，那是小心翼翼，唯恐被发现，现在有两件重宝当然会吸引大量强者赶去。唯一让罗峰稍微放心的是，那天阵王群发邮件也重点说了有数位封王极限强者，数位封王极限拥有两件重宝，这可不好惹，赶来插手的不多，我就担心七剑王、黑蹄王会插手。罗峰眉头微皱，在域外战场第七战场人类阵营的可怕存在，一个是七剑王，一个便是黑蹄王。七剑王是人类，而黑蹄王只是人类阵营，甚至都算不上鸿盟成员，不过要从域外战场各地赶来也要点时间，只要我速度够快，赶快解决战斗然后迅速离开也就没事了，如果速度慢恐怕就得杀戮一番了。罗峰眼眸掠过一丝厉芒，现如今已经退役，不受军队系统管制，就算是人类阵营的一些异族强者，只要赶来对自己动手，自然是杀，杀得干干净净。主人，天阵王已经无法反抗，随时可以灵魂控制，是主人控制还是我们控制？炼心王的意识交流联系罗峰。哈，罗峰露出喜色，我亲自来。天阵王背后可牵扯着三个强者奴仆呢，控制了天阵王就等于控制了四大强者，让炼心王他们三个其中之一控制的话，假设那位将来陨落，不是一下子陨落五位，完了。天阵王躺在破破烂烂的大陆岩石地上，他的意识完全被压制，一点挣扎能力都没了，只等对方来灵魂控制。这种无力感让天阵王绝望，一道银甲银翼身影凭空出现，然而意识被完全压制，肉眼观看的一切都无法反映到意识中，他也看不到罗峰。天阵王，一道声音回荡在天阵王的意识中。是你，刀和王。天阵王意识顿时咆哮起来，我就猜到很可能是你，果然是你，刀和王，我不甘心，我不甘心，我不甘心啊。可接着一切咆哮便已经消失，躺在那的天阵王睁开了双眸，看向罗峰的眼神中有着发自灵魂的崇敬，他迅速站了起来，恭敬行礼，主人。罗峰刚一微笑便面色微变，周围三个方向同时出现三股波动，三支队伍身影都已出现。我们走，罗峰急下令。第十二章生死兄弟，虽急下令可还是晚了，周围空间一阵波动传递开去，正是有强者在施展空间封锁，这让刚下令的罗峰脸色微微一沉，暗叹这些得到消息赶来的强者们一个个动作的确是快，瞬移赶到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施展空间封锁。三支队伍出现后第一时间都在找寻目标，一组小队呢？袭击天阵王的一组小队在哪？三支队伍都朝四周看去，不朽神力也席卷开去进行探查，并且他们也都使用各自探测仪，没有，找不到他们。我们本来就是在双子玄域内，得知消息略微一统一想法，几乎立即三个瞬移就过来了，一过来我们就立即施展空间封锁，这么短时间他们也能逃得掉？那天阵王也是出名的强者，难道这点时间都熬不住？三支队伍都能遥遥看到对方，既然同样是人类阵营，一些认识的也都交流了下。各位，三支队伍中其中有一名有着雪白色毛发，鼻子尖尖的宛如猴子般的生物低沉道，你们的探测仪都没发现，可是我的微型探测仪却发现就在距离我22公里外有另一股微型探测仪隐匿着那片区域。说着便遥指一个方向。什么？那里有微型探测仪器隐匿？雪角王，你没弄错，我们怎么都发现不了。
雪角王的微型探测仪是我们中最昂贵最好的，价值数十亿混元单位，他说的定是没错，那里肯定隐藏着一组小队，哈哈，到底有没有隐藏很容易就知道了，给我破。一道强横的不朽神力直接朝那片区域扫荡开去。微型探测仪才笼罩多少点范围？数十公里范围完全可以被一道不朽神力给完全扫荡，只要遇到抵挡，那毫无疑问就有强者隐匿在那。轰，神力浩荡。轰，那隐匿区域忽然爆出另外一股更加强大的神力，直接击溃了来犯的不朽神力，且是以摧枯拉朽之势呈扇面直接扫荡向远处三支队伍。是蜂王极限强者，大家小心。三支队伍虽然谨慎却也不惧，明明知道有其他阵营的异族强者小队，且明知对方有重宝，还胆敢第一时间赶来的，绝对是整个双子玄域都站在巅峰的强者小队。毕竟双子玄域每个漩涡直径也就几光年，而瞬移是能轻易瞬移一两光年的，几个瞬移即可赶到。按理说绝大部分队伍都能第一时间赶到，可为什么其他队伍没有？就是其他队伍胆小，都想要先等待下让强者先到，然后那些自认实力不够的才会迟些到，才敢来看一场大战，等待是否有做渔翁的机会。这三支队伍加起来共有16名强者，其中足足9名是蜂王极限强者，3名是蜂王巅峰灵魂类大师，其他4名是蜂王巅峰，都是极强的小队。轰袭击向他们的那扇形不朽神力被直接击溃。你们竟然敢攻击同阵营强者，想要遭到我人类阵营追杀吗？一道冰冷怒喝声传来，只见远处隐匿区域忽然一阵扭曲，出现了三道身影，分别是银甲银翼刀河王、披散长发的天阵王以及站在罗峰身后的极红王。是刀河王，是天阵王。三支队伍都是一惊，这次的苦主天阵王竟然还活着，而最近闯出可怕威名的刀河王竟然来到双子玄域了。刀河王，是误会是误会，我们也不知道是刀河王你。刀河王，天阵王，这次弄错了，我们还以为是一组小队藏匿在那。攻击同阵营强者本来就是不对，虽然没谁受伤，可那三支小队都有强者开口表示道歉，显然是不想招惹名气极大的刀河王。哼，罗峰脸如冰霜，实际上却是暗松一口气，以他谨慎心思，以防敌人太早赶来看到不该看的，所以罗峰去灵魂控制天阵王的时候就已经条件反射式的开启微型探测仪隐匿了，刚才发现空间封锁来不及逃，就立即决定按照第二撤退方案，先是将其他强者全部收入世界戒指，接着再带着天阵王、极红王出来伪装自己也是人类阵营的，毕竟刀河王就是人类。我拼尽全力救下我的好友天阵王，逼退一组小队，如果在一组小队手中艰难逃了一命，反而最后他却死在你们的攻击上，那就没这么好说了。罗峰目光扫了三支队伍一眼，三支队伍中诸多强者也都陪笑着，若是无意中攻击到一个弱者，他们理都不理，可刀河王名气实在太大，屠戮蜂王极限强者、蜂王巅峰灵魂大师都有好些，加上刀河王是人类，整个人类阵营中其他一族都只是附属，人类才是最强的，军队系统内有些规则也是明显偏袒人类的，这让在场三支小队更不愿招惹罗峰。这天阵王气息真弱，看样子不朽神体损失超过一半，是挺惨，这次受伤肯定很重，不过传言天阵王和刀河王是好友，在星辰塔阵风星辰出事时他俩便在一起，据说当时刀河王差点掉进那混乱危险区域，天阵王急的差点一起冲进去，幸好那刀河王命大，有一空间出口突兀出现，他才逃掉一命。这就是好友啊，强者寿命漫长，亲人一个个死去，反而更加重视好友。宇宙中闯荡各种阴谋太多，真正的生死好友毕竟很少，每一个都值得珍惜。天阵王和刀河王感情这么深，刀河王估计一听到消息就不管其他，直接以最快速度赶来，才第一个赶到吧。很可能天阵王是第一个向刀河王求救，才让刀河王第一个赶到。的确是好友，生死兄弟才会这么拼啊。三支队伍的强者们暗中传音交谈，既然刀河王已经逼退一组小队，一组小队溜走了，之前还神经紧绷，一个个仿佛欲要出击狩猎的猎犬似的，随时准备施展出最狂猛的攻击，可此刻却都放松了。可这三支队伍中有一个例外，便是那雪角王，还不撤掉空间封锁。罗峰冷喝道，他就等着这三支队伍撤掉空间封锁然后瞬移离开。不急，冰冷声音响起，说话的正是那眼眸中闪烁着凶光的雪角王。雪角王正盯着罗峰，咧嘴冷笑道，刀河王，现在其他阵营恐怕有不少强者都在盯着你呢，没想到刀河王竟然还现身在这，看来和天阵王真是兄弟感情极深啊。不过你实在太愚蠢了，为了天阵王让自己陷入危险境地。危险境地？罗峰看向他，雪角王，撤掉空间封锁吧。对，撤掉吧。
其他队友也劝学角王，刀河王虽然有超级强者眼馋，却不是蜂王极限强者所能觊觎的，更何况刀河王乃人类阵营，人类阵营是绝对禁止自相残杀的。诸位别急。学角王英冷道，这位刀河王虽不知道原因，可我尝试透过军队系统将他发送求救，他刀河王的虚拟宇宙编号诸多强者共知。我专门发送，按理说即使他关闭虚拟宇宙接收，军队系统只会说对方关闭接收，可这次军队系统的反应却是对方已退役，不在军队系统内，无法发送求救。退役？退役？刀河王退役了？我也试试，真退役了，无法透过军队系统发送求救，军队系统明确说对方已退役。三支队伍顿时哗然，虽然明知道刀河王拥有巨额财富，估计还身怀重宝，可他们却根本没有什么心思。一是实力缘故，二也是更重要原因，便是同一阵营禁止自相残杀。现在知道刀河王退役，他们一个个心思便动了，一对一对付不了刀河王。那围攻呢？顿时三支队伍的氛围变了，不再像刚才那般友好，反而隐隐开始针对罗峰他们。刀河王拼命救我，你们竟然还想攻击他？天阵王愤怒喝道，声音直接在三支队伍诸多强者脑海回荡。天阵王，这没你的事，你还是让开吧。天阵王，你现在这点实力根本影响不了局面，我们虽然不会攻击你，你也知趣点。三支队伍看向罗峰的眼神都变了，而且这时候远处足足十几支队伍从各个方向飞来，那十几支队伍都是因为周围被空间封锁，所以只能暂时瞬移到封锁边缘区域然后再飞来。这十几支队伍虽在飞行赶来，可他们的探测仪却发现这里一切是刀河王。刀河王竟然在这？刀河王退役，不在军队系统内，不受阵营保护了。顿时哗哗然，浩浩荡荡一片。这一幕让罗峰眉头微皱，口中却是道，天阵王，你暂且休息，一切交给我。便将天阵王直接收入世界戒指。而罗峰这么做，那就在近处的三支队伍也没阻拦，因为他们也不想战斗的时候波及到天阵王。此时的他们还以为天阵王依旧是之前的天阵王，却不知道仅仅片刻，天阵王却已经是罗峰奴仆了。真有趣。罗峰目光一扫那赶来的十几支队伍，一组小队重宝讯息是被我糊弄过去了，没想到刀河王这一身份还给我带来麻烦。第十三章一线边影，能在最早阶段就赶来的，绝对属于双子玄域中人类阵营排在最前列的强者。十几支新来队伍外加之前三支队伍，一共有近九十名强者，其中蜂王巅峰灵魂类大师、蜂王极限强者就达到三十位之多。刀河王竟然退役了？啧啧，听说他本身实力也就蜂王巅峰，可竟然能够大肆屠戮那么多强者，肯定有重宝。对，当初他击退血兽王，杀死子中王，令众剑王陷入沉睡，成为其奴仆，靠的就是最强火神元晶爆炸。可他却一点事没有，说他没有防御重宝，我怎么都不信。而且最近他连续大肆屠戮，显然实力暴涨，估计又有新的重宝。诸位，那一组小队已经被这刀河王逼退，天阵王被刀河王救下了。那一组小队据说有数位蜂王极限以及两件重宝，竟然被刀河王逼退。这刀河王也太强了，肯定身怀不止一件重宝。人类阵营近九十名强者在四面八方都盯着中央那银甲银翼青年。罗峰目光一扫，这近九十名强者虽然是人类阵营，可真正属于人类的却仅仅只有一个，其他的全部都是异族。茶满王，你不会也想对我动手吧？罗峰直接看向那名人类蜂王，自己以刀河王身份在鸿蒙城中结识很多蜂王强者，这茶满王也算有过一面之缘。当然不会，我是知道天阵王遇险才过来，专门对付异族小队的，我怎么会对付我的族人？扎满王在那诸多强者群中环顾四周，声音犹如雷鸣，浩浩荡荡传开，刀河王乃是我人类强者，虽然已经退役，可他毕竟是人类，在场诸位强者中恐怕也有三成都是鸿蒙成员，难道大家也想要对我人类强者下手？不，我们是不会插手这事的，我们本来是为了对付异族小队的，我们不会插手。顿时不少鸿蒙成员说话，既然是鸿蒙一员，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鸿蒙对各个族群控制力是很高的，鸿蒙又是绝对以人类为核心，人类强者刀河王能这么强恐怕也有些背景，假设刀河王被他们中某个杀死了，刀河王的朋友老师等将来找他们报仇，想要找他们太容易了。看来还没发疯，罗峰暗道，或许人类强者和鸿蒙中异族强者暗地里或许因为贪婪下死守，可现在在场强者这么多，还是得考虑很多问题的。哼哼，鸿蒙不插手，可我们不是鸿蒙的。学角王英冷道，嘿嘿，鸿蒙的朋友在一旁看着就是，既然退役不受军队系统保护，和我们可没一点关系。诸多强者死死盯着罗峰，
宇宙有海量的族群都借着加入人类阵营来域外战场中厮杀。鸿盟仅仅是人类阵营的一小部分，绝大部分都是非鸿盟的，他们或许现在和人类有点关系，可一旦退役后，他们就会回到家乡，和人类一点关系都没有，当然是无所顾忌。罗峰也将极鸿王收入世界戒指，随即冷漠看着这一切。之前留着极鸿王是打算来强攻的，可现在强者越来越多，强攻就不适合了，自己单独一个反而更加有优势。又有强者来了。雪角王瞥了一眼远处，诸位还观望，恐怕宝物就会后来的强者夺走了。动手！杀！顿时数十名强者几乎同时动了，他们乃是同一阵营，不担心得到宝物后遭到大肆围攻，所以超过大半都同时动了。很好。罗峰眼中立芒一闪。哼！银色羽翼忽然动了，施展开三阵穿梭宇宙，现如今在兽神意境上高了很多，这飞行起来也比之前更快迅猛。那围杀而来的数十名强者只是看到一道曲折的银色光线，便轻易躲开他们的诸多攻击。轰隆隆，如此多强者的攻击将周围空间完全撕裂，大量的空间碎片乱飞，这对其他强者影响很大。可诸多空间碎片反而让罗峰如鱼得水，没有丝毫不适应，速度快的让诸多强者们目瞪口呆。鸿盟成员包括那位人类强者查莽王以及少数没参战的其他强者都在遥远处观看，随即惊呆了。刀河王好可怕的瞬间移动速度，瞬间变相也快得离谱。那么多空间碎片，他竟然能瞬间变相千次万次，飘渺不定，快得惊人。数十名强者围攻，恐怕没有一个能近他身吧。太强了。有这么可怕的瞬间迸发速度，这刀河王浩瀚宇宙之大，他哪里都可去的。这些观看的强者们都意识到刀河王的可怕，有如此瞬间迸发速度，那么逃命能力就太强了。如果没有空间封锁，刀河王能瞬移直接溜走。有空间封锁，刀河王那瞬间迸发速度，傲视无数强者也可从容溜走。总的来说，刀河王逃命能力很逆天，除非是拥有类似冰魂丝网之类重宝的强者，或者特殊念力兵器战斗秘法，或者仙灵魂幻术影响，总之得先控制住刀河王的逃跑速度，这样才能对付刀河王。否则很难击杀。这点灵魂攻击也想影响我？罗峰仿佛天神咆哮声响彻围攻来的每一名强者脑海，我可以轻易逃掉，不过雪角王你真的很让人讨厌。刷！一道银色光线一闪，已然破进雪角王。他的速度怎么快成这样？这么多强者都无法束缚他。雪角王眼睛一花，便已经看到罗峰那银色战盔下冰冷的双眸，令雪角王瞬间明白他要杀我。哗！只见六颗带着丝丝紫色光晕的黑球从罗峰左手掌心出现，这六颗涂抹有废魔毒液的阵风星辰上也印刻着兽神降临之司天翼爪这一招的法则印记。强大意志意识引导驱动下，一道模糊的兽神幻影凭空出现，吼，那右提爪有着六颗星辰直接撕裂下。破！雪角王背后忽然隐现一庞大的龟甲异兽幻影，手中则是出现了两柄战刀，瞬间仿佛化为剪开天地的巨剪似的。巨大的右提爪和巨剪碰撞，哗，周围浮动的空间碎片瞬间就直接被波及的冲击波化为粒子流，而内含六颗星辰的右提爪硬碰硬简直强悍无匹，每颗小小黑球重量都远超一颗恒星，咔嚓咔嚓巨剪直接崩溃了，那右提爪紧跟着便抓在了一脸难以置信之色根本来不及逃脱的雪角王身上。砰，神体瞬间碎裂。论实力，雪绝王的确是封王极限强者，现如今以罗峰如今意志意识引领念力又有僵魂辅助，配合那强大的兽神意境，的确是封王巅峰水准。一名封王巅峰强者凭借重宝一般就能匹敌封王极限，甚至有可能弄死封王极限。如子中王，罗峰凭借星辰布道图至宝则是完全压制封王极限。哗，六颗有着紫色光晕的黑球穿过那刚要凝聚的雪角王神体，每颗黑球都能毁掉雪角王大约 5% 左右的神体，六颗相加足足有 30% 之多。不然烧神体就想要杀我，真是做不。刚刚神体凝聚的雪角王那阴冷的眸子中忽然满是惊恐之色，他感觉到六颗黑球穿过神体的瞬间，特殊物质疯狂侵蚀他的神体，瞬间就已经侵蚀掉 35% 的神体。哗，六颗黑球在远处半空转个方向，再度凝聚化为咆哮的兽神幻影，右提爪再度降临。死吧。罗峰冷漠看着。刀河王，一道冰冷声音忽然传入罗峰脑海，同时一股压抑可怕的攻击从远处袭来，只见一高约300多米的黑色雷电巨锤破空袭来，速度快得惊人，并且所过之处那破碎的空间就仿佛崩断被碾压的钢板。砰砰砰，一处处空间被碾压的炸裂化为粒子流，黑色雷电巨锤速度快的让罗峰都面色一变，
我靠，是无语翼瞬间迸发速度，躲不过这一击。去！罗峰左手一挥，八颗黑球迅速破空飞去，这八颗黑球上都印刻着法则秘文，在半空中就直接凝聚成了一庞大的兽神幻影，和之前施展兽神降临之司天一爪的兽神幻影比，这一次的兽神幻影明显更加凝聚，更加真实。那八颗黑球则是出现在兽神那条长长的尾巴上，长约有数百米的尾巴猛地宛如长鞭般抽打过去。吼！兽神幻影一声低吼，那尾巴便抽打向那雷电巨锤。兽神兵之第二式一线鞭影。兽神兵共有六式，第一式是兽神降临，第二式是一线鞭影，这也是罗峰悟透眼神七变第二篇后暂时所能使用的最强一招。一道化作模糊流光的尾巴鞭影，一巍峨的黑色雷电巨锤直接当空撞击，那八颗星辰和那雷电巨锤硬碰硬的撞击。轰隆！尾巴鞭影这一抽打顿时整个崩溃了，八颗星辰也被崩飞，随即直接飞向罗峰，落在罗峰左手掌心，这令罗峰皱眉看着远处那位强者。雷电巨锤也被撞击的翻滚着飞了回去，同时不断缩小，缩小到30多米的高度，落在远处一名身高约有20米的通体黑色角质奇异铠甲，额头有着三根尖刀的巨汉手里。他也盯着罗峰。刀河王！声音轰隆滚滚传来。银甲银翼的罗峰凌空而立，遥看来者，黑剃王。声音同样浩荡传递过去。第14章，罗峰战黑剃王。阵风星辰出世那次，黑剃王并没有参加，可这丝毫不影响其威名。域外战场四大阵营都有赫赫有名的超级存在，命运王、塔龙王、南城、七剑王等一个个名声早已传开，这黑剃王乃是可以和他们并列的超级存在，虽说是人类阵营，却是来自遥远偏僻的宇宙疆域，并非是鸿蒙的。黑剃王拥有一柄名为黑剃的重宝神锤，闯出了赫赫威名。是黑剃王？黑剃王竟然到了，来得这么早。这下刀河王麻烦了，黑剃王的实力可是很可怕的，当初他和塔龙王大战许久，最终也只是都感觉对方不好惹，停手罢战。在整个第七战场，黑剃王绝对算是最巅峰的诸位存在中的一位，刀河王得吃大亏了。黑剃王到这，刀河王的重宝就轮不到我了。就凭你还想要得到刀河王重宝？那刀河王羽翼一震，便轻易甩掉你了。远处人类阵营的诸多异族强者们都暂时放弃了，他们很清楚像黑剃王这种超级存在的可怕，就算几十位封王极限联手，恐怕也会被黑剃王各个击破。所有其他强者们都在观看，看黑剃王和刀河王交手。两道身影屹立在虚空两处，一高大一渺小，可那散发的气势威压同样让诸多强者心颤，似乎有些实力。高大宛如恶魔的黑剃王声音轰隆，能接我一里手锤，有点实力。在域外战场，这还是我第一次和黑剃王，你这等层次强者交战，真是让人热血沸腾。来吧，让我看看你黑剃王是否名副其实。另外一边也传来声音，罗峰正双眸炽热盯着遥远处的黑剃王，整个人充满着无尽的战意。强者和强者交战，踏着一个个强者，追求着浩荡宇宙的终极，这就是罗峰心中的野望。好，那你就看看我是否名副其实。黑剃王声音刚落便动了，咻，他整个化作一道雷电，速度快得惊人。如果黑剃王使用离手锤，那离手锤一件重宝的攻击时，速度自然快得吓人，让罗峰逃不掉。可是黑剃王自身速度，罗峰却还真没放在眼里，有至宝是无语翼在，瞬间迸发速度之快，就连黑剃王也是远远不及。咻，罗峰双翼一震，轻易便拉开距离，在破碎的空间碎片中，罗峰宛如鬼魅，轻易不断闪烁变相。去，罗峰左手掌心浮起八颗黑球，顿时八颗黑球在虚空中旋转着，上面印刻的法则秘文隐隐有着悠悠金色豪光，在罗峰强大的甚至超过大半宇宙尊者的可怕意志引领念力下，引动宇宙本源法则，瞬间便是一头数百米长的兽神凝聚而生。吼兽神咆哮，它实质上是念力兵器，作为念力兵器至宝，飞行速度何等惊人，刷便已到了那黑剃王面前，同时一道蒙蒙鞭影直接降临下。哼，黑剃王手持神锤一步踏出，令周围大量空间碎片都直接被震成粒子流，神锤更是重重砸出，之前他随意一击离手锤便能破开这一招，此刻认真下一锤砸出自然是信心十足。嗡，兽神那已经劈出的尾巴鞭影却忽然猛地一弹一收，竟然避让开和神锤的硬碰硬，随后再度劈出，劈向了黑剃王。好快的速度。黑剃王大吃一惊，刚刚全力砸出的一锤竟来不及收回去阻挡，只能一声低吼，左手拳带着无尽威力直接砸了过去，在他的左手上正有着一层暗红色金属，好似一特殊的拳套，一拳出引动法则之力，令周围空间碎片完全旋转扭曲粉碎。砰，
重拳和鞭影撞击，黑剃王的拳头砸碎一颗中子星都觉得很轻松，可此刻却感觉拳头猛地一震，一阵剧痛。好，黑剃王却是狰狞咆哮一声，愈加疯狂起来。哈哈，黑剃王，你的神锤速度似乎慢了点。遥远处银甲银翼的罗峰操控着巨大的兽神再度扑杀过去。在虚空中，兽神一次次闪烁，每次闪烁移动的同时，那尾巴更是犹如鬼魅，时而便抽打，时而抽打到一半便收回，收回后又再度抽打出，快得惊人，让对手根本无法捉摸这轨迹。毕竟正常的动物尾巴瞬间抽打速度是最快的，兽神也是如此。砰砰砰砰砰砰，黑剃王发飙了，一次次重锤竟然次次都砸在那兽神的尾巴上，每次都将那八颗黑球给砸得崩飞开去。只是罗峰是精神念师，八颗星辰即使被砸飞依旧可以立即转头再凝聚形成兽神幻影再度去攻击，这就是精神念师和武者的根本区别。武者退无可退，一旦兵器被破开身体就会遭到攻击，可精神念师即使兵器被破开，因为躲得远依旧能操控兵器卷土重来。竟然一次次挡住，罗峰操控八颗星辰攻击的同时也是暗惊，他使用那神锤的方法也变了，每一次挥出神锤都带着一丝回旋力道，只见一锤连一锤，连绵起伏，源源不绝，即使我鞭影故意让开一锤再去抽打，他依旧能挡下。砰砰砰，宛如恶魔的黑剃王低吼着，手持神锤正大步地冲向罗峰，每一步都快得惊人。即使兽神鞭影抽来，他也是随手一锤便能轻易将那鞭影砸得崩溃，砸得那八颗星辰倒飞回去，就仿佛一辆重型大卡车在马路上横冲直撞，将小轿车轻易撞飞似的。可这小轿车即使破碎，却又再度凝聚，又再度冲击来，而后再度被砸飞。好强的威力！罗峰看得面色一变，终于感觉到自身和黑剃王、七剑王这一水准的差距了。之前他那一记离手锤，我能硬抗下，只是因为黑剃王一开始没动多大力气，现在一认真，每次交手，他那神锤稳如泰山，我的八颗星辰却是不断被砸飞。凭借八颗星辰，竟然还完全处于下风，只能勉强做到影响他速度。小轿车或许会被重型大卡车一次次撞飞，可还是影响重型大卡车速度的。我不是他对手。真正火拼，让覆水王使用冰魂丝网牵制他，或许还有一拼的可能。可黑剃王到现在都没燃烧神体，显然也没打算和我死拼。罗峰暗自念道，既然已经检验了自己实力，该走人了。不过走之前，罗峰目光一扫远处的雪角王，他可忘不了这个对杀他最热心的雪角王，先解决了他。周围聚集的强者已经越来越多，都是按照各自小队分在一处处，在虚空中遥看黑剃王和刀河王的对战。黑剃王霸道蛮横无匹，就算刀河王竭尽全力的攻击也是一次次被攻破，根本没法抵挡。可是那刀河王却是一直在远处，黑剃王根本无法碰到，就算黑剃王冲过来，刀河王也能双翼一震轻易摆脱。刀河王虽然能轻易蹂躏风王极限，可还不是黑剃王的对手。黑剃王实力逆天，完全力压刀河王，可速度上却也不及刀河王。在场强者们都看出来这点。哈哈，黑剃王果然厉害，佩服佩服。我就先走一步。在念力灌输下，声音回荡在无尽虚空中。刷，罗峰双翼一震，直接划过一道曲折的银色光线，一闪一折，竟然又再度到了那雪角王那。你和队友在一起的雪角王脸色顿时一变。就你也想打我的主意，夺我重宝，真是不自量力。六颗隐隐有着紫色光晕的黑球形成一道兽神幻影，咆哮着直接飞扑向雪角王。在雪角王身侧的队友却是一个个闪开，见识过之前刀和王威能的他们可不愿去得罪刀和王。撕拉，右提爪将雪角王撕裂，六颗黑球瞬间穿透，毁掉超 30% 左右神体。刀和王，我会回来报仇的。雪角王咆哮着不甘心的直接引爆自己的神体，他知道自己不是刀和王对手，可他毕竟乃是风王极限，将来被逆转时空复活几乎是肯定的，而如果被杀得陷入沉睡被带走，那就一点翻身希望都没了。轰隆，无尽冲击朝四面八方轰击去，仅剩 30% 多神体的自爆，在周围诸多风王极限联手抵挡下，只是让几位风王巅峰强者重伤，倒也没别的强者陨落。就这么的，雪角王陨落。咻，在诸多强者眼中，那刀河王说走就走，走前还顺便弄死了一位风王极限强者雪角王，而且刀河王离开时的速度之迅猛，所有强者都只能摇头暗叹，就连黑剃王恐怕也只有施展离手锤才行。可黑剃王也清楚，他那离手锤对手肯定能用那兽神幻影抵挡，根本不影响对方逃跑。片刻，刀河王就已经飞出了空间封锁范围，而后一个瞬移
便已经消失不见。好强的实力，好快的速度。黑蹄王声音轰隆，感叹声便化作一道流光消失不见。第十五章，刀河王的传说。这片破碎的虚空渐渐开始凝结恢复，而原本一直在双子玄域中飞行着的那片悬浮大陆却是整个贯穿了，露出个直径数十万公里的大窟窿。数百名分散在各处的强者们正唏嘘慨叹着刚才那一战。忽然一道强大气息凭空出现，只见一铠甲下隐隐有着黑色毫光的金属人凭空出现，那股无形威压弥漫开，让人类阵营数百名强者都一时间寂静下来。是命陨王？是机械族命陨王。他是机械族阵营的，怎么来这么快？你没听说那命陨王早就公开悬赏刀河王坐标？恐怕刚才人类阵营中有谁将坐标泄露出去了，那命陨王才能这么快赶来。数百名人类阵营强者中几乎都是封王级、可封王初等，封王高等的却有不少。面对那气势滔天的命陨王，人类阵营一方也都不敢去挑衅。命陨王站在虚空，目光扫视四周，怒喝道：刀河王呢？命陨王。人类阵营中的强者们虽然不挑衅，却也不惧。其中一位宛如一座小山似的生命开口，声音轰隆：刀河王刚才和黑蹄王一战，战斗过后便走了，走前顺手杀死了雪角王，估计现在刀河王都不知道神国传送到何处了。和黑蹄王一战？命陨王看向那山峰似的生命，山峰生命轰隆隆道：你自己看就知道了。刷，蒙蒙光芒投影出现在半空，直接出现了三维虚拟投影。这种技术当年地球基地士时代便拥有了，不过显然宇宙中这等技术更加先进，几乎 100% 虚拟。只见那投影中黑蹄王、刀河王交战场景播放了起来，命陨王默默观看，一直看到最后。他和黑蹄王都属于整个域外战场最强大的存在之一，到了他们这一层次，观看着虚拟投影播放反而能看出许多奥秘来。毫无疑问，这一场对战是黑蹄王和刀河王试探性的一次交手，在宇宙中除非想要一决生死，否则很少会燃烧不朽神体。黑蹄王、刀河王都没燃烧不朽神体，黑蹄王只是拿出最基本的手段，他的神锤。命陨王默默道：他的三大绝招才使用一种，而那刀河王传说他擅长的乃是刀法，这一次使用的却是念力兵器攻击。而且他有重剑王奴仆，之前情报上说跟随在他身后的有天阵王和极红王，天阵王是他所救，而极红王乃是另外一阵营，境内班恭敬在刀河王身后，应该也是刀河王的奴仆。他到底有几个奴仆？他的飞行很强，他的防御早已出名，这次又暴露出念力兵器。命陨王感觉这刀河王的确是深不可测，底牌众多，单单没让麾下仆从出马，就可见刀河王的自信。人类阵营众多强者们看着那命陨王，都在观察命陨王的反应。命陨王看完之前战斗的投影播放后，沉默片刻，才低沉道：刀河王有匹配他名气的实力，就算他有重宝，也是有资格拥有。说完便凭空瞬移消失了。命陨王已经离开，可那番话却引起人类阵营数百名强者的轩然大波。命陨王承认刀河王实力了，他认可刀河王实力，认可刀河王有资格拥有重宝了。可惜啊，看来是难看到命陨王和刀河王交手了。命陨王既然说这话，就不会再追杀刀河王了。这一战显然刀河王是证明了实力。人类阵营的诸多强者们都感叹，强者的圈子就是如此，强者才配拥有重宝，弱者就算侥幸得到重宝，也得小心翼翼使用，唯恐其他强者知道，一旦暴露就会遭到围攻。而命陨王、七剑王等哪一个不是有诸多重宝？像七剑王，甚至于他那七剑就属于一套重宝，还有其他几件重宝。黑蹄王、命陨王也都是如此，域外战场都知道他们有重宝，却没听说谁去抢夺他们的重宝，这就是实力。而此次一战，刀河王和黑蹄王的正面交手才是真正证明了自己，证明自己也有那等实力，或许和黑蹄王他们还有些差距，可刀河王诡异速度、惊人防御却令他的难缠可怕程度丝毫不亚于其他几位。此次一战令整个域外战场都开始流传起了有关刀河王的传说，无数强者都将刀河王拿出来和黑蹄王、玄木王、七剑王、塔龙王他们一个个相比，在域外战场无数强者眼中，刀河王或许比其他几位还弱些，可刀河王的速度却足以让无数强者们胆寒绝望。宁遇七剑，命运也不遇刀河，遇到七剑，命运还有逃命的可能，可一旦遇到刀河王，空间一封锁，谁的速度能比他快？逃都逃不掉。小心点，别惹了刀河王。6000多年前刀河王就能硬抗最强火神元晶爆炸，现在实力猛的跃升肯定更离谱。防御强的可怕，飞行快的可怕，躲着点。刀河王的传说就这么的透过域外战场上来自茫茫宇宙各个疆域族群强者之口开始传递开，
令刀河王也算是宇宙中颇有名声的人物。而罗峰却是在那一战后离开双子玄域后，就直接悄然神国传送回到了人类疆域虚拟宇宙公司大本营。罗峰恢复借主姿态，乘坐虚拟宇宙公司的飞船，透过宇宙通道前往初始宇宙混沌城。殿下，殿下。负责飞船的蜂王不朽都显得恭恭敬敬，罗峰只是微笑点头，便在飞船内寻了单独一个舱室休息了。船长，有必要对那罗峰这么客气吗？一个界主而已，以船长你蜂王高等的实力，挥手即可灭杀一个界主了。一名不朽神灵船员说道，旁边其他船员听了也都议论纷纷，连道，就是那罗峰纯粹走了大运，被混沌城主收了弟子，如果不是混沌城主亲传弟子这身份，他一个界主算什么？这次主要就是为了他，我们就得专门送他去混沌城。如果是一般的界主，肯定要慢慢等，等到乘客达到一定数量才会出发。船长听了只是一笑，虽然是界主，虽然我能轻易灭杀他，但是他毕竟是混沌城主亲传弟子，在这暗地里大家说说就算了，可别在外面说那罗峰仗着混沌城主亲传弟子身份追究起来，谁都保不住你们。我们明白。放心船长，我们也不傻，暗地里说说罢了，我就看不惯他那副姿态，似乎我们恭敬是应该的。不朽神灵船员们有些愤愤不平，船长暗自摇头，不平衡很正常，他心里也不平衡，可他还是得摆出恭敬姿态来，既然想要在虚拟宇宙公司内部爬升，想要身居高位，如果自身实力不够，那么就更加不能得罪人。像罗峰这种能通天的人物，自然是绝对不可得罪。哼，当年风光无限，近万年过去了，成了混沌城主亲传弟子之后，却一点成就都没听说，恐怕也就这么会被人给遗忘了。船长如此暗想。混沌城上空，飞船缓缓停下。殿下，殿下。船长带领数位船员都恭敬在舱门口送罗峰。罗峰俯瞰着下方那座笼罩着无尽混沌气流中的古城，这便是混沌城。自从成为混沌城主亲传弟子后，他便拥有了永久居住混沌城的权利。其实论去闯通天桥，现在他也有永久居住在这的权利。混沌城内，真眼王府邸。罗峰直接冲进府邸中，看到些真眼王的记名弟子，也看到些真眼王亲传弟子。师兄，罗峰师兄。府邸中不少弟子都热情喊罗峰，罗峰也问着那些弟子，知道了现在老师真眼王的居处。片刻，罗峰就冲到了一座庭院外，却猛地停下了。老远就听到你的大呼小叫，还不进来？庭院中传来老师真眼王的声音。罗峰咧嘴一笑，推门入。真眼王正坐在那，随手一挥，门又再度关上。你就这么来看为师的？真眼王坐在那，看着罗峰，似乎显得冷淡。罗峰却是嘿嘿一笑，一翻手，手中便出现了一火红色的酒瓶。这酒瓶大概手掌大小，造型怪异，有点类似大肚猩猩似的造型，上面雕刻着复杂的法则秘文，竟隐隐带着火焰法则气息。随即罗峰恭敬将这一瓶酒放在老师桌上。弟子归来，按老师说的，带着酒来的。罗峰一本正经，就不知道老师你是否满意。满意满意。真眼王眼睛瞪得滚圆，赤热看着这瓶酒，仔细观看，伸出毛茸茸的手去抚摸，连点头，没错，就是他。在我人类族群中，就算有巨额财富也难买到这酒，就算有买，蜂王极限强者都得倾家荡产，我人类族群中这酒很少很少，为师也只是尝过一杯，没想到，啧啧。真眼王顿时笑眯眯看着罗峰，我的乖徒儿，强大的刀河王，看来你这次域外战场之行收获很大。嘿嘿。罗峰咧嘴一笑，收获是很大。第十六章原始通天山，这次收获最大的当然是在星辰塔内成功熬过生死传承，而后得到星辰布道图和塔珠这两件至宝。超过六千年的魔力，自己的意志意识也得到翻天覆地的蜕变，兽神意境境界也达到极高。论财富收获，那在星辰塔内大肆屠戮的一个月，前后超过40场战斗，每场战斗都能弄到价值数百亿的财富，偶尔还能更多。累计起来是何等惊人的数字。虽说在大肆杀戮时，罗峰只是偶尔开启虚拟宇宙接收，让军队系统得以探查确认罗峰军功，可大半战斗是没公开的。即使这样，军功也是个天文数字，兑换成的财富虽远不如打劫屠戮的收获，可也极高了。收获不大，弟子也买不起这瓶紫火原酒啊。罗峰笑道，弟子退役后发现军队系统内就有这紫火原酒卖，当时很惊诧，竟然有紫火原酒。弟子一想到老师，那是毫不犹豫，非常干脆，一点都不心疼的就立即给兑换了。哈哈，真眼王不由畅快的大笑，手却是抚摸着这瓶紫火原酒，显然是非常喜欢。紫火原酒是宇宙中孕育出的独特生命紫火原才能培育出的。紫火原虽然有一个原字，可实际上和人类族群中的分支猿人族并没关系，它是宇宙孕育诞生，
是一团紫火实体化形成的外形，只是外形类似猿猴，本质上它还是一团神奇的火焰，具有极为强大的战力。宇宙中拥有着上万名紫火猿，无尽岁月，紫火猿数量只会减少，却不会有丝毫增加。可岁月也令紫火猿中诞生一些超级强者，加上他们生活环境特殊，比如朝某些极为可怕的火焰区域里面一钻，恐怕宇宙尊者都不敢进去，进去就会被烧成灰烬。可紫火猿却不担心这点，而他们闻名宇宙的便是他们所酿造出的美酒，名字便是以他们名命名，紫火猿酒。这酒单单其本身滋味便是酒中极品，当然宇宙中美酒无数，单单本身滋味好是不可能如此昂贵的。紫火猿酒第一优点，具有对身体灵魂的改善作用，凡是喝上几杯，灵魂会发生些许变化，对火之法则感应清晰度得到提升，身体也会更加适应火之法则，感应更加清晰，施展起来也会更加顺畅强大。第二优点，喝完必醉，就算是强者，就算是宇宙尊者们，喝完一杯只要不刻意抹杀掉体内酒液，任由其发挥，那么就很自然的醉了过去，一醉后醒来，忧愁烦恼就仿佛全部消失了。对于超级强者而言，反而更加重视这点，因为不朽神体强大成他们那样，想要醉真的很难很难，无尽财富难求一醉啊。除了这两大优点外，还有诸多附带的一些能力，喝一杯，其中那温和的能量便能将一名普通人直接改造成宇宙级强者，多喝点便是一名拥有极高火之法则天赋的宇宙级强者了。当然也没谁浪费数百亿近千亿财富去培育一名宇宙级强者，这太浪费了，就算不朽神灵的命都不及一杯酒的1%。这瓶酒罗峰花费了800亿，你运气好。真眼王感叹，域外战场的军队系统兑换，那军队系统内的许多宝物是由参加战斗的无数族群提供的，像很多族群都不是我鸿蒙的，是宇宙一些偏僻疆域的诸多族群都提供宝物，这才形成军队系统的军工兑换宝物库。族群极多，所以偶尔会有特殊宝物，只是必须得用军工兑换，即使有强者发现这一瓶紫火猿酒在那域外战场上舍得耗费那般高的军工仅仅购买一瓶酒的，那是极少数，所以被你买到了。是，那军工系统内也就这一瓶。罗峰嘿嘿一笑，这一瓶我可舍不得多喝啊，得慢慢喝，每次只喝一点点。真眼王眼眸中有着一丝诡异之色，到时候再把我那几位兄弟喊来，故意馋死他们。罗峰见状不由笑了，你这次回来有什么打算？真眼王看着罗峰，我准备先闯原始通天山。罗峰说道，闯完原始通天山就准备出去一趟，去闯闯宇宙中的一些秘境。啊，放心老师，我闯宇宙秘境肯定是去那些危险度不大的，那些名气太大危险度太高的我肯定不去，我还是有自知之明的。你知道就好。真眼王这才松一口气，即使这样你也得小心，宇宙秘境中随时可能发生一些超乎你想象的事，毕竟宇宙秘境本就是奇特之地，它和广袤宇宙星域很多规则都是不一样的。我懂。罗峰点头，嗯，你的实力我也知道，刀河王吗？真眼王说道，顿时笑了，域外战场刀河王掀起的风暴的确不小，现如今刀河王名气极大，至少在人类族群的封王强者圈子中，刀河王绝对也算是一个名人，比刀河王强的除了真眼王、天宇王等几位封王无敌外，还有一些活了亿万年实力接近真眼王、天宇王的老古董外，还真没几个了。论年轻一代，也就七剑王、梦碎王等几个能和刀河王媲美。你刀河王的身份务必保密。真眼王郑重道，我敢在混沌城和你这么说，一是我屏蔽周围探知，二是这里是混沌城主地盘。我明白。罗峰点头，嗯，那你就去闯原始通天山吧。真眼王怪笑着，近几千年来我可是经常听到有人在议论罗峰，你一直没点成就，早就惹得很多强者对你愤愤不平了，没实力还占着高位，被人暗中骂那也不怪人，等你闯完原始通天山再来我这喝酒。真眼王抱着那紫火猿酒，是，弟子现在就去闯原始通天山。罗峰坐在真眼王对面，就这么的闭上眼睛，意识直接连接虚拟宇宙了。这小子真是干脆啊。真眼王眨巴下眼睛，虚拟宇宙通天山位面空间，那三座巍峨的通天山一座比一座高，当罗峰凭空出现后便直接飞向那最高最巍峨的一座原始通天山，他是原始秘境成员，自然可以直接闯原始级的通天山。巍峨通天山的山脚正有着三道身影盘坐在那，似乎在玩某种流传不广的游戏。白皮猿，有人来了。是有人来了。呜、哦、快起来。这三道身影动作似乎有些生疏了，一个个站起来，其中那最魁梧雄壮的牛头人看向罗峰，顿时咧嘴笑了，原来是罗峰殿下。罗峰殿下，你虽然是混沌城主亲传弟子，
可也太自信了，现在就来闯元始通天山，这可是界主级的。牛头，说什么呢，这可是罗峰殿下，有什么是罗峰殿下做不到的？猿人也瞅着罗峰，罗峰殿下可要开始闯。蛇女也扑哧扑哧看着罗峰，眼神仿佛水般。罗峰笑了，看到你们三个感觉真亲切。亲切？牛头人、猿人、蛇女错愕，我可开始闯了。罗峰一笑，手中突兀出现了一盾牌，正是兽神兵。在虚拟宇宙中战斗，像塔珠、是无羽翼、星辰步道图自然都没了，像江魂、江甲之类对实力有极大提升的也没有。罗峰拥有的依旧只是界主身体，和其他在虚拟宇宙中的所有界主天才们都一模一样，唯一区别是意志意识。当然兽神兵罗峰也是可选的，只是手中使用的这兽神兵材料没现实中的那件好，却也足够界主使用了。来吧，牛头人挥舞着大斧，看你多强。猿人双目光芒四射，罗峰殿下，奴家会联系你的。蛇女整个人那无形灵魂攻击已经弥漫开来。吼，凭空一道兽神幻影产生，巨大的兽神直接咆哮着冲过，撕裂牛头人，拍碎猿人，一尾巴扫死蛇女。战斗瞬间结束。山脚这一关就算闯过了。山脚这关真容易。罗峰直接往上走，他却忘记了刚刚成为界主那会儿，这山脚一关他恐怕都闯不过。只是域外战场七千多年来，罗峰进步的确极大极大。山腰一关依旧轻松无比。山顶一关虽遇到些麻烦，可罗峰意志意识何等强大，一旦真的认真，按照兽神意境施展出那最强的一线边影，便直接闯成功了。恭喜罗峰殿下闯过界主级原始通天山。我人类族群每个能闯过界主级原始通天山的，都是千万纪元才一出的绝世天才。只有闯过界主级原始通天山，才能算人类历史上诸多天才最巅峰的那群天才。山顶的三位守关者再度复活，都无比惊喜且恭敬向罗峰道喜。罗峰站在原始通天山之巅，俯瞰那无尽苍茫大地，也看到远处低矮的另外两座通天山。就在罗峰站在山巅，脑海思绪飘飞之时，人类族群的高层中就已经得知罗峰闯过界主级原始通天山的讯息。这条消息仿佛飓风般迅速传播了开去。第十七章赌注。站在原始通天山之巅，山峰呼啸着，罗峰站在那许久，终于站在这最高之巅了。罗峰俯瞰整个通天山位面空间无尽大地，默默道，界主级原始通天山是人类历史上无数天才的一个标杆，征服它才算是历史上最强天才中的一个。我现在已经站在这最强天才之巅，可天才只是天才，还不是真正的强者，终有一天我也要站在宇宙强者之巅。心中豪气冲天，罗峰心中默默发出誓言，在地球时代自己还很稚嫩时就踏上武者之路，固然是为了家庭，可同样也有着梦想。这条强者之路，自己同样有着无尽的梦想和激情。在任何一条路上，如果没有梦想和激情在其中，想要获得大成就几乎不可能。刷，罗峰消失在那原始通天山之巅。通天桥位面空间那座美丽的岛屿中央，坚守者八分亿万年如一日在这默默坚守着。刷，罗峰出现在岛屿中，令远处坚守者八分一看顿时就笑了。罗峰殿下，好久好久没看到你了。哈，是很久了，见不到八分你，有些想你了，所以就来了。罗峰笑着打趣道。坚守者八分饶有兴趣道，罗峰殿下似乎很有信心，这次想要挑战到哪一层，能到哪一层是哪一层，最好能和第二十一层的守关者战上一场。罗峰道。第二十一层战上一场？坚守者八分一愣，你最起码得闯过第二十层才有资格做到，难道？罗峰咧嘴一笑，九宇通天桥没人吧？没有。坚守者八分道。很好。罗峰微微一笑。So! 直接朝九宇通天桥方向飞了过去。那坚守者八分目送着罗峰离去，忍不住嘀咕，这也太自信了，他修炼才多少年，似乎有信心闯过第二十层通天桥的样子。有邮件？咦，还不止一封邮件。坚守者八分连看邮件，这一看便大吃一惊。什么？闯过界主级原始通天山了？坚守者八分一瞪眼，回头看向九宇通天桥方向，看来他还真能和第二十一层守关者战上一场。这消息永远是虚拟宇宙公司最高层最先知道。初始宇宙混沌城混沌虚中，那盘膝坐在那的混沌城主感叹一声，罗峰的进步速度果然很大，竟能闯过界主级原始通天山。不怪混沌城主感叹，虽然罗峰之前说了法则方面拥有通天桥二十层的能耐，可通天桥二十层只是闯界主级原始通天山的一个条件，并非说一定就能通过。因为战斗时还要看战斗秘法、身体振幅秘法、念力振幅秘法、意志意识等诸多方面结合。他
他这一闯过，恐怕那几位就不会再有争执了。一个个都说荣军前途无量，认为我收的亲传弟子恐怕不如荣军。这次他们怕是没话说了。混沌城主微笑点头。血落大陆外，那亿万年岁月一直镇压监督血落大陆的天石宫最高层，站在那身影都仿佛有着万千幻影的存在，便是在虚拟宇宙公司中都有着极高地位，让无数强者尊敬无比的天石公主。此时的天石公主放声大笑，笑声甚至于回荡在整个天石宫，令在天石宫第一层第二层的一些界主不朽们都很惊诧，不明白天石公主为何这么开心。闯得好。天石公主遥看无限虚空，微笑着，巨斧斗无场，宇宙第一银行那些家伙竟大多都看好荣俊。当年我就说我看好罗峰。那罗峰被混沌城主收为亲传弟子，他们还不认输，还说收为弟子只是身份变化，不代表实力多强。当年罗峰闯过玉主级原始通天山，他们依旧不在乎，认为玉主级原始通天山不算什么。现在终于认输了，界主级原始通天山，这代表着最强的天才，这代表着法则感悟，离成为宇宙尊者也只是一步之遥。那荣军虽然现在开始突飞猛进，可和罗峰进步速度相比却慢得多了。天使公主开心畅快无比，当年整个人类的最高层虚拟宇宙公司、巨斧斗舞场、宇宙第一银行等部分巅峰存在们曾议论过罗峰、荣军，他们何等眼力。虽说博兰天赋乍一看超过罗峰、荣军，可性格缺陷注定其成就很难太高，除非性格缺陷得到弥补。而荣军和罗峰就不一样了，罗峰那可怕到看清本心，无比坚定本心的意志，这样的天才即使进步不快，可会一直前进，终究会成为超级强者。至于荣军，那是更加特殊，整个人类的巅峰存在们为此争执，甚至都下了赌注。参与此次赌注的或者是天石公主这等宇宙霸主存在，或者就是更高一层的宇宙之主们，那赌注自然吓人。当年罗峰从血落世界回来，经过天石宫，天石公主也忍不住稍稍指点罗峰一些。在混沌城主、天石公主等几位逾越时，人类中的另外一些超级存在都是感叹唏嘘，竟然赌输了，荣军竟然没能比过一个冒出的天才，这荣军也太让我失望了。不怪荣军，只是这罗峰进步太迅猛，早知道他将来成就会高，可没想到进步速度都这么快。如果再熬上数十万年、百万年，那荣军成为封王巅峰是毫无疑问的事，成为宇宙尊者都有一定可能。诸多存在们感叹。而罗峰闯过界主级原始通天山消息也迅速传播开去，让无数强者们惊叹，让那些曾经暗中愤愤不平的人们也都完全服了。能不服吗？对方已经征服人类最强天才的标杆，界主级原始通天山。每个这样的天才跨入不朽后，那就是封王极限，甚至有可能是封王无敌，将来成为宇宙尊者的可能性也非常高。虚拟宇宙雨香山其中一家酒楼的包厢内，穿着一身雪白战袍的博兰和魁梧高大的荣军并肩走进这一包厢，包厢内除了侍者便只有一人，乌卡。哈哈，你们来了，坐坐。乌卡笑道。荣军、博兰都坐下。你先退下。乌卡吩咐侍者。是。侍者恭敬道，随即出去并且关上包厢房门，包厢内只剩下乌卡、荣军、博兰三个。你们都知道了吧？乌卡在那帮忙倒酒。嗯。博兰微微点头，本以为距离会拉近，没想到距离更大了。荣军声音厚重，近万年岁月林荣军内蕴的气质升华了，那股霸道气息是完全发自骨子里的，所谓的霸道是一种唯我独尊的气概，却又不让人觉得讨厌。乌卡唏嘘道，当年我们太初三兄弟，你我还有罗峰，罗峰是最先闯进原始秘境，你荣军也是，进步速度越来越快，当年玉主级原始秘境成员中你竟能排第一，以第一身份上升成为界主，也成为原始秘境界主一员。博兰、荣军都是原始秘境界主。博兰深度反省后渐渐发生改变，开始真正显露他上万纪元一出天才的能力，开始突飞猛进般进步，现如今已然成为界主。至于荣军，一开始进步速度也不快也不显眼，可越往后进步速度越快，到后来甚至比博兰进步速度还快，而且这种进步依旧在飙升，快得让人简直目瞪口呆。当时罗峰已经成为混沌城主亲传弟子，只是一直没点成就出现，当时就有人说罗峰那届天才战最优秀的应该是荣军。虽说他俩都是原始秘境界主，可假如界主们进行一次资格战的话，博兰这个新晋原始界主恐怕就会被淘汰到太初秘境去。可是荣军即使现在就经历界主资格战，也绝对有资格依旧留在原始秘境。太快了，他的进步太快了。荣军摇头感叹，我这八千年来以为法则感悟越往后越难，罗峰起点高肯定进步小，可没想到要超越他
只有一条路。博兰冰冷声音响起。乌卡，荣军顿时看向博兰。博兰冷漠道，成为宇宙尊者。否则就一直被罗峰压着。不成为宇宙尊者就根本无法超越罗峰。荣军点头。我们一起努力。乌卡笑着举杯，我的目标是成为封王不朽。你们俩的目标是成为宇宙尊者，一起努力。努力。努力。荣军、博兰都举杯。三人碰杯。就在三人议论交谈时，忽然又有讯息传来。嗯。三人都观看自己的邮件。闯过通天桥20层了。乌卡、博兰、荣军三者相视，随即感叹唏嘘，果真啊，罗峰闯过原始通天山就说明有闯过通天桥20层的能耐，可当真正得到消息依旧让他们心里感叹，因为20层距离21层只剩下一步。跨出这一步就是宇宙尊者了。通天桥位面无尽的黑暗中，只有一条蜿蜒的桥面不断延伸向黑暗深处，罗峰正在桥面上空贴着桥面不断飞行，刚刚他已经闯过第20层，现在正在飞往第21层通天桥的尽头。第21层的守关者代表着宇宙尊者的法则感悟。我倒要看看借主级的世界之力，宇宙尊者的法则感悟会是什么样的战斗力。罗峰眼眸中满是斗志战意。第18章战斗21层，无尽的黑暗，寂静一片。桥面不断延伸向黑暗深处，罗峰心犹如冰封的火山，虽极度冷静，可冰封下却是那沸腾的岩浆。第21层守关者。完整的空间法则。罗峰默默道。封王巅峰强者、封王极限强者以及封王无敌的存在都只是第20层，他们的资质、天赋、悟性或许相差不少，外在资源、宝物等等或许相差更多，可一样都没法跨出最后一步。为何？就是因为这最后一步太难。真眼王凭借诸多手段能媲美普通宇宙尊者，可也跨不出最后一步。一步便是真正登天。封王强者再厉害，只能算是宇宙中的强者，而宇宙尊者才是纵横宇宙的超级存在。而天使公主、希罗多一流更是宇宙中的一方霸主，至于混沌城主等等，那已然堪称宇宙中最巅峰的一群存在了。第20层和第21层看似一步之遥，可这一步实际上差别甚至不亚于第1层到第20层的总和。罗峰速度骤减，前方便是这一层通天桥的尽头，尽头处正有着一颗直径2米多的球体，球体周围空间完全扭曲碎裂，大量空间碎片环绕周围。闯通天桥每3层一个环境，第19层到第21层都是黑洞环境，之前都是在黑洞外围飞行，现在总算见到所谓的黑洞了。罗峰看着那看似2米多高的球体，因为只是背景环境，所以感觉不到丝毫黑洞的引力，也不会被黑洞剥夺光线。真正的黑洞天体单靠眼睛是看不见的，在地球时代对于黑洞定义还存在争执，可在宇宙中却早已弄清，那是一塌陷压缩到极致的一个超高密度的天体，比中子星的密度还要大得多，是宇宙中的一些超级恒星演变而成，会吞噬一些靠近它的飞船、行星、陨石、恒星等一切天体，以此来不断强大自身。黑洞也分威力强弱，越强的黑洞影响区域也越大，即使低等的黑洞也得有宇宙尊者实力才敢立足黑洞核心，若是一些超强黑洞，就是宇宙尊者们大多也得避让着点。选出你的对手、武者、掌控者、幻术师，选择其一，击败即可通过第21层成为宇宙尊者。低沉声音从那黑洞天体中传出。掌控者。罗峰手持兽神兵直接说道。呼，黑洞上空忽然漂浮出大量的黑点，而后凝聚成一道人影，通体黑色夹铠黑色面具的人类，那人类背负着一柄巨剑，看似巨剑，实际上却是密密麻麻的碎片组合而成，显然属于组合型的念力兵器。罗峰殿下，能够遇到一位界主级挑战者是我的荣幸。守关者站在那黑洞天体上方悬浮着。能和21层守关者交战也是我的荣幸。罗峰微笑。我得说，不悟透整个空间法则是无法闯过我这一关的。守关者显得很是优雅。不过我会让殿下感受下完整空间法则的威力，闯过前机关殿下应该知道，因为殿下使用的是兽神兵，我却是没法用兽神兵的。我懂。罗峰点头。按理说选择掌控者后该使用和自己一样的念力兵器。当年的眼神兵依旧算是空间法则类兵器的一种，只是掺杂着金之法则，属于法则混用，可法则彼此是没丝毫融合的。可兽神兵却是融合法则兵器，融合法则既不是空间法则，又不算金之法则，乃是比空间金都要更高一层的融合法则。殿下请出手，我若是出手殿下便没机会了。守关者微笑着彬彬有礼。那就接我一招。罗峰也不说大话。轰。
手中的盾牌兽神兵立即脱离，射出一片片碎片，碎片上的法则密文射出万千丝线，彼此迅速串联。罗峰双眸盯着对手，而强大的意志意识引导世界之力驱动着那些碎片，随即便是一头数百米长的兽神出现。吼！兽神化作一道流光，咆哮着直接冲向守关者，周围空间都扭曲撕裂。风！守关者遥指那咆哮的兽神，一股强大的无形束缚力量瞬间降临，那原本冲向守关者的兽神直接在半空中凝固了，甚至连远处站着的罗峰也是一瞬间就被凝固完全封印住。那封印束缚力量之强大，连兽神都轻易镇压，被封印镇压的罗峰脸上还有着震惊难以置信之色。完整的空间法则，威力超乎你的想象。守关者显得很优雅，殿下你能闯到这一关已足以自豪，只是完整空间法则不是殿下你所能。什么？守关者吃惊看着罗峰，此时罗峰的双眸中满是疯狂，面孔上青筋暴突显得扭曲，就好似进入当年接受生死传承那种最极限状态。之前包括闯原始通天山罗峰也仅仅是让念力振幅爆发而已，他那强大的意志并没被逼到极限过，此刻爆发了，意志意识完全飙升到极限，宛如生死传承极限状态。一线边影，给我破！罗峰嘶哑吼道，意志为帅，意识为将，统领着世界之力，同时遵循着漫长岁月魔力所掌控的兽神意境去操纵那头兽神。这一刻，那兽神幻影似乎变得更加像真正的兽神了。兽神无声咆哮，尾巴也奋力欲要抽打，咔咔咔，空间在震颤。兽神尾巴虽然缓慢，却坚定地动了。只听得轰隆的声音，原本被完全封印的空间直接被强行破开了。杀！之前优雅的守关者双眸中迸发出灵力，再无优雅，背上的那柄巨剑化为无数金光飞出，直接在半空中凝聚成一巨大的剑刃，一道剑刃直接劈向罗峰，空间所过之处直接划拉出一条巨大的沟壑来。罗峰连操控兽神去抵挡，吃吃吃，虽速度略慢，可剑刃依旧划过整个兽神，令兽神崩溃，紧跟着速度又再度飙升，令罗峰逃都来不及逃，一划而过，直接切碎罗峰体内那颗命核。罗峰陨落，失败。看着罗峰消失不见，守关者凌厉的眼神收敛起来，轻声道，好可怕的意志，竟强成这样，逼我施展出杀招。就算历代那些闯第21层成功的宇宙尊者们，当他们成为宇宙尊者时，也很少有意志强横成这样的。而且他还只是各界主，通天桥位面那岛屿中央，坚守者八分面前悬浮着一屏幕，屏幕上正是罗峰和第21层守关者交战场景。原本他笑眯眯想要看罗峰的笑话，看一个绝世天才的笑话也颇有意思，可是很快他表情就变了。风竟然被破了，逼迫守关者施展杀这一招。坚守者八分张大嘴巴愣了许久，所有的空间法则守关者或许使用兵器手段不一，但是都是一样，有三招风杀瞬，分别代表封锁、绞杀、瞬移的进化招数，威力要大得多，其中杀是三者中攻击性最强的一招。而风一般是对付弱者直接封印抓了，只有遇到难缠对手才会逼迫用杀，遇到同等对手才会逼迫到瞬杀风一起使用。混沌城真眼王的府邸庭院中，真眼王正默默坐在那，在他对面闭眼而坐的罗峰终于睁开了眼。哈哈，罗峰，恭喜你闯过原始通天山，闯过通天桥20层。真眼王抱着那瓶紫火原酒，还以为你闯过原始通天山就立即停止呢，没想到还去闯那通天桥，试过第21层守关者的厉害吧？嗯，很强，风这一招就强得离谱。罗峰郑重点头，仅仅那一招风，如果自己的意志差些，或者没32倍的念力振幅，都根本破不开那一招。由此判断第21层比第20层难百倍千倍。当然强，真眼王笑道，我们空间法则修炼者将其分成瞬移、绞杀、封锁三大类，是因为整体修炼很难，所以才分类慢慢修炼，可毕竟他们三者是完整空间法则分开的，一旦联合那才是完整的。威力得到翻天覆地的变化，完整空间法则来施展封，那才叫真正的封印。宇宙尊者对那些不朽神灵可以轻易封印。总之，单单悟透一个类别和掌握完整空间法则比较，相差百倍千倍。就像神体，我们人类封王不朽，以对法则的感悟能力所能凝聚稳定的强大神体也就十万倍界主之力。可一旦成为宇宙尊者，凭借完整的空间法则所能凝聚的神体就远远超过我们的神体。单单神体就天差地别，更何况法则感悟、灵魂振幅、基因生命层次提升、神体振幅、重宝、秘法，自然比我们封王更强，造成总体差距会很大。当然像一些特殊人物，七剑王，你老师我，有时重宝或许能超过普通宇宙尊者，自创更强秘法，加上特殊际遇，
所以你老师我才有资格算是封王无敌，能在宇宙尊者下逃掉性命。可也仅仅是逃掉性命。罗峰听得点头。法则感悟二十层依旧是零碎的法则，完整空间法则威能就大多了。别烦恼这些事，短短万年就能创出媲美七剑王的威名，接近为师，你够厉害了。你出去听听，现在混沌城中恐怕处处都有议论你的。真眼王笑道，现在别管外面议论你成什么样，你先陪老师喝酒，这可是你的庆功酒，谁来都拽不走我，我就陪老师喝酒，可给我多喝点。罗峰连道。真眼王一瞪眼，抱着紫火圆酒一杯就醉了，还多喝，要慢点喝，一点点品。明白明白。罗峰咧嘴一笑。此时什么强者野望，法则感悟，创造秘法，一切都抛之脑后，放开身心喝酒醉倒才是罗峰现在要干的。第十九章魔首王。躺在床上的罗峰睁开眼，随即坐起，晃了晃脑袋笑了，醉的感觉的确美妙，偶尔感受一番也是难得享受。随即罗峰便推门而出，这是真眼王府邸的其中一座庭院，因为之前和老师一起喝酒细心品味，却一杯就醉了，气流弥漫。风吹着，罗峰仰头看着天空中那肉眼可见的运转的法则秘文，清醒，前所未有的清醒，一切烦恼忧愁尽皆消失似的。虽然经常酒醉忘却，忧愁会消磨意志，可对强者而言，偶尔为之却是一种享受。罗峰笑着走出庭院，在真眼王府邸中慢慢闲逛，遇到真眼王记名弟子、亲传弟子，也是笑着打招呼。同时，罗峰也分了一丝意识，进入虚拟宇宙，开始办正事。虚拟宇宙雨香山，罗峰的庄园中。在前往冰玉星前，我得好好准备。罗峰坐在书桌前，默默思索着。九劫秘典共五份，罗峰已经得到两份，另外三份分别在三处危险之地。按照指引，借主及时可去尝试夺得第一份，而这第一份就是在遥远偏僻区域的一处宇宙秘境深处，在宇宙秘境的一颗冰玉星之中，单单做山客给罗峰的简单讯息，就让罗峰知道这冰玉星一行是何等的危险。也难怪，这可是做山客考验他麾下弟子的，做山客是很清楚地球人一脉首领的底牌的，设定的考验自然会将罗峰压榨到极致，不准备充分怎么能乱闯。此次域外战场一行，星辰塔的猎捕一个月，战斗46场，共得到价值28600亿混元单位的各种宝物，同时还有分解塔冰魂丝王子中三件宝物。罗峰暗道，那三件宝物其中分解塔价值算是较低的一个，其他两件都很昂贵，至少是远超28600亿混元单位的。金钱对封王不朽门很重要，可对宇宙尊者更多的却是以物换物，那些能用金钱购买的宝物对他们有用的极少，他们需求的几乎都是宇宙中罕见宝物。三件宝物不能卖，想买都很难买。价值28600亿混元单位宝物，还有军工兑换的积分3000多亿，还有此次闯原始通天山的1000亿积分，该怎么用？罗峰思索着。毫无疑问，第一得强化自身实力，第二得给家族留些底牌，第三就是提升自己的强者小队。自己麾下可是足足13名强者，不是封王极限便是封王巅峰的灵魂类大师，每一个都有很多方面需要提升，比如给每个都配备封王巅峰的植物生命。显然罗峰还玩不起，20000多亿混元单位看似很多，可真正的重宝一件却买不起。就在罗峰思考的时候，肩膀上的巴巴塔连喊道，罗峰有邮件，是混沌城主的邮件。混沌城主老师？罗峰惊讶，连虚空一点，生出一屏幕，屏幕上正显示着邮件标题。罗峰再读一点，便点开邮件内容。内容描述倒也较长，主要意思是你是刀河王的秘密不可暴露，当年鸿蒙城内那108位管理者虽然进行商议邀请你加入鸿蒙，可他们一个个都没资格看到你的视频，所以并没谁知道你就是刀河王。虽然后来你以刀河王身份进入了鸿蒙，可这也无法说明你就是刀河王，因为鸿蒙有一个惯例，但凡封王强者会直接被邀请加入，无需透过管理者进行商议，只有一些特殊加入并且有待商榷的才需要进行商议。就算那108位管理者恐怕也以为刀河王是封王不朽身份直接被邀请加入的，鸿蒙中成员身份乃是秘密，那108位管理者也得不到详细身份记载，特别是我人类中强者真正身份记录更是绝密，鸿蒙中其他一族的店主都无法得到最隐秘的资料，只有我人类的店主们才能看到。此次你闯过界主机原始通天山，直接就能进鸿蒙，我会给你在鸿蒙安排在特殊区，每次进入鸿蒙你都有抉择机会，你可以化为刀河王出现在之前的小区，也可以罗峰身份出现在新的小区。关于你罗峰的一系列讯息权限都列得极高，还有诸多手段安排，只要你自己不犯错，鸿蒙绝对不会出纰漏。必须记住，暂时不可暴露
你是刀河王。邮件内容其实比较长，其中警示非常强烈，显然罗峰以刀河王身份闯出的一系列战绩也是令混沌城主震惊，再界主就能闯成这样，一旦公开被异族知晓，说没有特殊际遇，异族强者肯定不信，就连混沌城主也不信，注定将来会成为人类的强者之一，异族肯定愿意花费巨大代价来刺杀罗峰。那就麻烦大了，我以后就是两个身份了，一个刀河王，一个罗峰。罗峰看着邮件笑着道，你该自豪了，混沌城主亲自给你安排在鸿蒙内都弄两个身份。肩膀上拳头大小的巴巴塔喊道，毕竟你这刀河王身份有些吓人，真实战力都已经超过很多封王极限强者，都逼近七剑王命运王了，当年我跟随老主人闯荡宇宙时，对你这等强者那都是仰视的，丝毫不敢得罪的。罗峰一怔，呼延博。罗峰脑海不由想起来，呼延博当年是被一名勉强封王的强者给弄死的，自己心底可一直记得将来给呼延博报仇，来报答呼延博这传承之恩。毕竟若非呼延博在早先给自己的帮助，自己或许也能成为宇宙中超级强者，恐怕就是另外一条路线了。巴巴塔，当年谁杀死陨墨星主人的？罗峰问道，当年你不肯说，现在可以说了吧。罗峰，你要为老主人报仇？巴巴塔显得很兴奋。嗯，罗峰点头，我在混沌城内购买诸多宝物准备下后，就准备回一趟家族，安排好家族后再去冰玉星，这中途就去解决调呼延博老师的仇人吧。哈哈，你现在去肯定很轻松了。巴巴塔连道，当年那凶手是封王初等的擅长灵魂的高手，名叫梭罗普，封号是魔手王，至于现在的实力我就不太清楚了，估计才几万年过去，他的实力应该没多大进步。魔手王梭罗普，罗峰默默念道，他还真没听说这位。事情一件件做，我先去一趟鸿蒙城，再将买卖宝物都搞定，再来研究这魔手王。罗峰虽然不在乎一个封王初等，可却也要认真查一下此人讯息，别到时候跌了跟头被对方逃掉。虚拟宇宙鸿蒙位面鸿蒙城中，鸿蒙城外城有一座座大型小区，每个小区固定是最高10000居住者，虽说名义上绝对公平，可只要有权力之分，那么就没有绝对的公平。某个小区中有针眼王、天宇王、七剑王等一些存在，这小区顿时价值倍增，毕竟能够近距离和这些强大存在认识，自然更容易有交情。这就是我的新小区。罗峰走出两层小楼，看向外面。罗峰，你好，罗峰殿下。远处传来两声招呼声，罗峰转头看去，便看到一名人类和一名异族并肩走来，那人类有着同样精短的头发，一头精短的蓝发，双眸也是发蓝，穿着普普通通的战袍，脸上都有着让人感觉有些飘渺不定的蓝色密纹，他一笑便让人感觉亲切。你是梦碎王？罗峰一惊，人类族群中的超级人物罗峰都查过资料，虽然网络中资料少，可也配有图片视频。你老是针眼王当年也在这小区，现在进内城了？梦碎王微笑道。罗峰殿下，这可是鸿蒙城中诸多小区中排名前三的小区之一，人类最强的封王们很多都在这。旁边那名异族也说道。梦碎王介绍道，这位是驼马族的男世王，是驼马族年轻一代最优秀的封王。那一脸憨厚的男世王连道，过谦了，在罗峰殿下面前夸我，我可会惭愧的。罗峰仔细看了眼这男世王，他当然听说过男世王，男世王和梦碎王虽然不是一个族群，却感情极好，乃是生死兄弟，经常一起行动。梦碎王为人淳朴，很少以势压人，要惹梦碎王发怒是不容易的事，而男世王却是相反，看似憨厚淳朴，实际上他的凶残比罗峰知道的命运王、玄木王等要强十倍百倍，男世王的威名纯粹是靠杀戮铸就，那般是杀的疯子竟然这般憨厚。罗峰暗道，果然不能从外表判断，梦碎王和男世王一个友善一个凶残，却能成生死好友，真是有趣。这个小区看来强者真多，罗峰默默道。在这小区中罗峰逛了逛，的确如此，这小区中的强者质量的确超过刀河王身份居住的那小区。小区一共8000多名强者，单单封王极限强者就有近千位，像梦碎王、男世王等更可怕存在也有好些。现如今罗峰名气极大，能闯过界主级原始通天山的注定每个都是可怕存在，连梦碎王、男世王都那般客气，别说其他封王们了。罗峰逛了圈，混个脸熟，让别人都知道罗峰是这小区的，之后罗峰便回到雨象山自己的庄园，开始思索怎么处理那些战利品了。第20章，回地球。在混沌城待了一个多月，将那些战利品中的少部分有用的保留，像一些对神体恢复有促进作用的宝物，被罗峰杀死的不少强者都是留有此类宝物的，罗峰自然是保留下来，还有3艘顶级飞船，其他则是全部处理掉。然后罗峰又大肆花费，为麾下战队、为家族、
以及为自己花费到账面上只剩下1000多亿混元单位，随即罗峰才愉悦地离开混沌城。太阳系正有着一座屹立在虚空中的巍峨神殿以守护地球，而这座神殿远超过地球大小。神殿的第一层有着固定的传送通道，连接着虚拟宇宙公司大本营，也连接着巨斧斗舞场、宇宙第一银行、宇宙星河银行、宇宙佣兵联盟大本营。华旗中一座传送通道泛起蒙蒙光芒。有人来了，虚拟宇宙公司那边来人了。专门守候在传送通道旁的数十名界主都恭恭敬敬，能够透过这通道来的不是实力极强便是地位极高。他们数十名界主也都好奇看着，只见一名黑甲青年独自从中走出。是罗峰殿下。数十名界主立即认出来了，神殿看守的地球一半的权力是在罗峰手上的，他们怎么会认不出殿下。数十名界主恭敬行礼。罗峰点头看了眼界主们，坚守在太阳系万年有没有什么特殊事？没有，一切如常。其中为首的一名界主恭敬回答道。罗峰微微点头，直接施展开瞬移，凭空消失不见。瞬移？哇，界主就能施展瞬移，罗峰殿下实在是太厉害了。你难道不知道罗峰殿下刚刚闯过界主级原始通天山？听说闯过那界主级原始通天山就有1000亿积分奖励。1000亿？我到现在都没攒到100混元单位。一群界主们忍不住惊叹，这些混在五大势力中的界主们虽说比那些独行界主要好得多，可财富依旧少得可怜。像罗峰这等超级强者，在之前便是大肆消费20000多亿混元单位，一般界主在罗峰那等层次看来就是普通人，随手即可蹂躏灭杀。地球外太空，呼，罗峰瞬间出现，转头看向太阳系中那巍峨的神殿，暗叹一声，随即便直接冲进大气层。这里是地球，这里是地球，侵入者请表明身份。从大气层中忽然便闪电般冒出了一艘小型飞船，那小型飞船还发出一道声波，直接传入罗峰耳朵，说的正是宇宙通用语。怎么回事？罗峰眉头微皱，随即世界之力迅速浮散开去，将整个地球都给完全笼罩。在整个地球的大气层中都隐匿着一艘小型探测飞船，而太平洋、大西洋等海洋上空一座座浮空城很是豪奢，那些浮空城中生活着人类的其他种族，像异人族、猿人族等族的分支。变样了，罗峰暗叹，待得我将来成为一方霸主，定要将地球收回。罗峰默默道，即使付出些代价也值得。请表明身份。小型飞船继续发出声音。罗峰皱眉看了那飞船一眼，低喝一声，滚。声音犹如冲击波滚滚而去，直接碾压过那艘小型飞船，将那艘飞船给碾压成碎片。我知道你们看得到。罗峰站在大气层中冷漠道，但是你们记住，这里是地球，也有我原地球人一半的控制权，我罗峰来地球还轮不到你们来监管，这种事情别有下次。 So 罗峰俯冲而下。地球太平洋中部的一座庞大浮空城内，这座浮空城中生活着数亿的居民，在其中一座摩天大厦，正是外星移民到地球的总部。其中一隐秘控制室内正站着两名中年男子和一名女子，他们三个都看着面前的屏幕，屏幕上正播放着之前罗峰在大气层中说话的场景。那罗峰真嚣张。穿着青色战甲的有着翅膀的男子冷笑道，他什么玩意，不就是败在混沌城主麾下，难道他不知道移民到地球的是巨斧斗舞场，虚拟宇宙公司的精英居多，很多都是有宇宙之主的背景吗？地球是一特殊摇篮，每个移民到地球的名额都很昂贵，能趁机带着孕妇来到地球的有不少都是某位宇宙之主家族的精英子弟，在地球中权贵众多。收敛点。另外一名有着四条手臂的中年男子低哼道，罗峰毕竟是混沌城主亲传弟子，还不是你能招惹的，而且他刚刚闯过原始通天山，将来说不定就能成为宇宙尊者。来到地球的虽说很多背景都大，可背景终究是背景，并非是他们自身实力。等罗峰成了宇宙尊者，要对付你，你有还手之力。我好歹也是封王不朽，至少我现在能随意蹂躏他。青甲男子冷笑道。都闭嘴。女子喝道，上面已有严令，禁止去挑衅罗峰。哼。青甲男子透过玻璃俯瞰着外界浮空城外的海洋，多么美丽的星球却是被一些垃圾种族占领，我们巨斧斗舞场做事也实在不够果断，当初暗中直接弄死这罗峰，地球直接归我巨斧斗舞场。少说点。女子喝道。想死别拖着我。另一名四条手臂中年男子转头便离开。亚洲大陆扬州城罗家府邸，这是有着万年历史的家族祖宅，意义非凡。自从得到罗峰要回来的消息，罗家的一些高层、一些精英们都迅速赶回来，来这想要见见他们罗家的家主罗峰一面。
没想到当年我住的房子现在还好好的。你看，我记得我上次走的时候椅子就是这么放的，这么多年椅子还是这么放。罗峰和妻子两个儿子一道在府邸内逛着，这万年来一直维护，当然一切如初。徐星笑道。罗平也在一旁笑着附和，只是罗海脸色不太好看。罗海？罗峰看向自己的儿子。爸。罗海应道。怎么回事？罗峰问道。不是，是这次回地球弄得一肚子恶气。罗海气愤道。旁边徐星眉头微皱，看了罗海一眼，令罗海说不下去了。说。罗峰直接道，他有些猜出来了。还不是那些外星移民？罗海怒道。我这次回来是直接从外太空乘坐飞船进入地球，竟然被他们拦着，我一开始还配合他们。没想到先是将我带到他们那浮空城，先是关我大半天，后来才有人来接待我，还说是误会，显然是给我各下马威。这已经好多了。罗平感叹道。二弟，你一直在外，家族事你知道的少，像老爸失踪那6000多年，特别到后期，这地球上哪里是我地球人的地盘，纯粹是外星移民的地盘。那些外星移民们一个个以观光购物的名义跑到我们陆地上，一个个嚣张霸道的很，根本就没将我们地球本地人放在眼里。我们谁敢招惹他们？没有，只能忍气吞声。可能他们有些顾忌，虽说很霸道，却还没敢赶我们走。罗平叹息道。赶你们走？罗峰脸色变了。当年自己和虚拟宇宙公司签订合同，合同上明确有浮空城外星移民是绝对不打扰地球人生活的，现在似乎欺负得很厉害。爸，你当年签的合同也告诉过我。罗平摇头，没用的，合同归合同，合同中只是说禁止打扰地球人生活，可那些外星移民虽然很过分欺压地球人，可他们照样说他们只是和地球人交朋友罢了，没打扰地球人生活，你能有什么办法？这种扯嘴皮的事很难说清。罗峰脸色难看，这次自己回地球就遭到挑衅，由此可以看出这群外星移民骨子里是何等嚣张，对自己都敢这样，更别提对其他地球人了。罗峰，徐星低声道，这些外星移民来历都不一般，都牵扯到宇宙中最顶级的一些超级家族，据说很多都是直通巨斧斗武场虚拟宇宙公司最高层的。哼。罗峰怒火上冲，当年巨斧创始者来过地球一趟便看出地球特殊，人类族群的一些巅峰存在们大多也是有各自家族的，家族中一些精英被派来是完全可以理解的事。这些精英骨子里的骄傲也能想象，毕竟各个后台了不起，他们显然也相信一个罗峰难道还敢得罪我们这么多人不成？罗峰，冷静。徐星低沉道。放心，我不会乱来。罗峰脑海中迅速思索着到底该怎么应对。爸，自从你闯过原始通天山后，那些外星移民已经收敛不少，欺负地球人不算太过分了。罗平道。什么叫不算太过分？他们就没资格欺负？罗峰皱眉道，心中虽然愤怒无比，可一时间罗峰也没想到到底该怎么应对这情况。